当您的手机跟电脑都在往 ChatGPT 往 AI 在迈进的同时，你我以后生活当中一定会出现很大的改变。那刚才我们看到的是微软，微软以后如果有更多生成式的 AI， 那也迫使了很多人必须要在使用 Windows 后也要习惯这样的改变。那至于在手机部分，就是由 Google 来领军咯。是的，其实我们从这边看到这些国际大厂的最近的一些动作，包含我们上半段所谈到的微软他们的一些方向，然后这一阶段我们要来跟各位谈，连 Google 它也要朝这个 AI 的一个方向在走。所以你会看到像之前这个联发科在发表他们天玑9300的那个晶片的时候，他也特别强调，就是说他的9300这颗晶片里面也加入了他们自己设计的这个 APU 啊，它你就把它想象成是这个另外一个形态的一个所谓的 AI 加速器的一个部分。好，所以呢这个我们从 Google 的一个方向，还有这个联发科的硬体的一个方向，你都可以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说就连手机端也开始在朝 AI 的运算 AI 的一个算力的提升的这个角度在走。所以呢，我们看到其实在 Google 它先前发表了他们的一个这个 Gemini 啊，他们的这个 Gemini 也是他们的类似 ChatGPT 的那种语言的一个大型的那种大型的生成式的一个语言模型。然后那我这边要给各位看的是最重要的是这个 Gemini Nano 的这个部分。那这个部分为什么要特别强调呢？是因为它可以用在所谓的行动装置，这边的意思就是说它可以用在直接让你在你的手机端去做执行它第一个套件那个 Gemini Ultra 的一个部分，它是用在这个云端中心当中去做运算，那 Nano 的这个部分呢，就是用在你的手机端的这个部分。好，所以呢，这边我们谈到这个部分，我们其实就要跟各位去做探讨，就是说，你看我们刚刚前半段在谈 AIPC， 对不对？然后现在这个阶段在谈那个 Gemini， 就是 Google 的一个语言模型，你会发现一件事情，他们都开始支援什么？支援 AIPC， 它是在你的电脑当中，然后呢 Gemini 这个套件它是在你的手机当中。所以意思就是说，以前 AI 的运算是在云端中心做主要的一个运算跟演练，把它运算推理的一个模型都在主要都放在云端中心去做主要的训练的一个动作。但是在未来你的手机、你的笔电，甚至到你的电脑，也会开始自己能够在自己当中这个你的手机当中来去做一个运算。这个部分呢，其实就是我们一直在讲的所谓边缘的一个运算的一个架构。这个边缘计算的一个架构，它其实是一种网络的架构投资朋友，你要先搞清楚这个，它这个其实是一种网络的架构，它不是所谓的 AI 架构，它是一个网络的架构。那这网络的架构你把它分成三个层面第一个层面是一般过去传统的云端的层面那如果说你看到中间这个是所谓的这个边缘的层面，因为它透过一个伺服器的节点，然后再传输到这个你的一个手机，或者是你的汽车，或者是你的这个其他的一些行动的一个装置那如果是传统的架构的部分就是云端中心，然后直接跳到你的装置直接连线但是呢，这边多了一个边缘计算的架构，意思就是说它透过这一层你这边运算出来的结果，你可以暂时传到这里，让它存，等于是类似多了一个中继站的意思类似多了一个中继站的意思。所以呢，这样子的一个好处是什么？这样子的一个好处就是说，你之后你可以边缘运算，它一个好处就是说，你可以离线做运算，还有你分摊本来云端中心要做的这个云端中心要做的这个任务来把它分担一些去。所以呢，才会有这个什么微软或者是这个 Google 一直在讲什么，就是说未来在你的手机就可以直接执行 AI 的一个运算程式。好，所以原由是这样子。好，所以呢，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像我们刚刚前面一直谈到微软，好，微软它其实刚刚前面有讲到那个键盘，它多未来会多加了一个按键给你直接按下去，直接呼叫出他们的这个生成式的语言的模型嘛。那当然在运用这一块的部分呢，你看现在我为什么要特别谈这一块？因为现在有蛮多的网友或者是蛮多的这个
这个可能是以电竞打在打电动的这个朋友来说，他一定会想说，哎，我还是不需要 AI PC 啊。但事实上呢，你已经在用 AI 的功能了。就像我刚刚前面所说的，你早就已经在用了，不是你不需要，是你早就已经在用 ，NVIDIA 已经帮你弄好了。好，所以呢，你看了，我们给各位谈这个最新的这一章，这张是要给各位看什么？The Rex 的这个 ML， 这个其实 The Rex 的它是什么样的概念？我先给各位看下一张，来 ，The Rex AX 这个部分呢，它其实呢是微软所建立的一系列专门为多媒体跟游戏开发的一个界面。我们如果简单来说，它其实就是你的 CPU 跟你的显示卡一个沟通的一个桥梁。好，所以呢，一个沟通的桥梁之后呢，这边你就可以很清楚，这个 NPU 就是我们刚刚前面所说的，这 AIPC 就是把这个 NPU 加进去嘛，就是多了一个特别来处理 AI 的一个这个元件的一个晶片在里面。过去是没有这一块 NPU 的，好，过去是没有这个 NPU 的，所以呢，它现在透过更新 DirectML 这个新的版本，让你可以支援所谓的 NPU， 好。就是说你未来你的相关的游戏软体它可以透过 DirectX 跟那个 GPU 沟通，未来也可以透过这个界面来跟 NPU 去做沟通。好，所以好朋友不要再说你不需要 AI 的功能了，事实上你早就已经在用它了。好，所以呢，我们如果把这个说法把它改变一下，就是说我们现在会在问说，因为最近这个华硕啊、宏基啊都涨了一大段上来，哦，然后我们都会在想说，很多人都会在想说，那到底谁需要 AIPC？ 哦，或者是没有做到，可能就会说啊，根本还没有卖啊，还没有开卖，还没有卖得很好，为什么股价涨那么凶？但事实上，如果我们换一种说法，你就会更明白为什么他们会涨那么凶。我们如果换一种说法，之前是在问说谁需要 AIPC。我们现在换一种说法，就是换一个问题，是说谁需要 AI 加速器？哦，你就会发现这个思考就可以把它放得比较宽，就是说你的未来，你的手机，未来你的笔电，未来你的桌上型的电脑，哦，你只要换了显示卡，换了一个新的型号的显示卡，你的 AI 加速器就自动帮你在你的新的显示卡里面就有了。哦，所以呢，我说想要省电的，想要算力的，好，哦，想要提升算力的，想要提升生产力的 ，AI 加速器这些都可以帮你做到。好，那最后呢，我们来跟各位谈谈，就是说你未来的一个目标其实非常清楚，就是说 AI 它其实已经融入在你我的生活当中，未来你就算不想用，它也是，我就直接讲，它其实就是强迫你中奖的一种方式。它是软体跟硬体一起在推动，哦，纵使你不是不太用电脑的长辈们，你如果不用电脑或者是比较少接触到电脑，但是未来你如果换了新手机，它里面一样会有 AI 的加速器，哦，所以呢，不管这个就是我一直在强调的，它这种就是要所谓的趋势，趋势就是一种不可违逆的一个浪潮。好，所以我们再继续往下看。那未来其实算力提升是一个很重要的这些硬体公司的研发的一个方向。算力提升跟更省电的一些重点呢，为什么要更省电你知道吗？因为呢，你知道像手机哦，如果要开始执行那些 AI 的一个计算的功能，就已经有那个研究的单位学术单位在讲说，如果要执行 AI 的运算，那你的手机因为它很耗电，你的手机一天可能至少要充电三四次才行，所以呢，更省电就是未来他们研究的一个方向之一。好，那至于相关的其他一些重点的个股，我想这些不管是金星科也好，世星也好，哦，大家都非常的熟悉，尤其安国大家应该也更熟悉，艾普最近也刚创新高，也都其实这些股票大家都可以多加留意哦。好，所以这个志强大哥今天非常清楚的从头讲到尾，就是告诉大家不要再问谁需要 AIPC 了，以为市场上没看到就还不成气候，其实它早就已经悄悄的深入在你我的生活当中，而且大国际大厂走在前面，它强迫我们更新，我们就要被迫着用，所以这些概念股呢都有机会受惠于在这一波的浪潮当中提供给您。感谢志强大哥，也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周见。